告诉大家一些注意事项，一个是锻炼后会肿胀，那这属于正常现象。练多了或者是你走多了都会肿，那你经过休息之后，睡一宿觉，那肿胀就会好一点，消失了，或者这都属于正常的。那什么不正常呢？就是，我练多了，睡醒一觉之后我休息了，它也没消肿，反而越来越厉害了。这个呢就需要你们赶紧的就到医院去做个检查，做个 B 超，怕有那个血栓的形成。这个术后疼痛这是肯定的啊，还有一个这个我得跟大家说一下，这肿有可能得肿到2-3个月呢啊，这个属于正常的。只要说我睡醒一觉，练多了之后，它就是减轻了，比原来好了，这都算正常的。你别回头越来越肿，这就不正常了啊！大家一定把这个记住了，因为它要肿2到3个月呢。好多人说，哎呦，我这都2月了，怎么还肿着呢？这个属于正常现象。这个疼痛，一般呢也会疼上，因为它会肿啊，就会疼，就跟你这个肿胀时间是差不多的。那如果你能忍受的话，你就可以不吃那止疼药，因为那止疼药好多人吃了之后，它会刺激胃，胃不舒服，有恶心、呕吐的啊，还有有的人就是那个对这个疼痛的这个药反应特别大。所以你要说这疼痛能忍，我不吃药就不吃药。如果说忍不了，我们就是一般的出院的时候都会给你带上1到2盒的止疼药。这个还有这个就是关节的这个外侧部位有些人会麻木，哎呦说我这儿怎么这么木啊？这也是正常现象。为什么？因为你这个切口正好要损伤一条神经，那这个神经要修复起来可慢了，有的是2到3年呢。所以1到2年这都有啊，这个关节外侧麻木这也是正常的。这个术后洗澡一般的我们都是拆了线之后，你周围没有红肿了，结痂掉了，而且我们都建议你拆完线之后过上1周之后再洗澡，不要着急洗澡。术后检查这个。我们的护士都会告诉你们，一般的都是在术后6周、3个月、半年、1年，完了以后就是每年，大家都要记住这个。这个就是刚才说的那个些锻炼，那要注意什么？就是刚才说的那些爬山呀、爬楼啊、下蹲，这些都尽量不要去做。还有这个就是告诉大家膝关节的承重，你在站立时，膝关节是承重的就是体重的1倍，那上楼梯就是3倍，下楼梯就是7倍。那为什么不让你们禁止下蹲呀这些？因为这个你下蹲是关节承受力最大的，是你的体重的10倍。那你要是150斤的话，那你这一蹲，你的膝关节承受的相当于1500斤啊，对呀。所以这个尽量的咱们都不要下蹲啊，包括咱们那个正常人，跟你们的家属也说一下。这个就是出院的时候，大家要注意的，就是术后4周，待伤口结痂脱落以后啊，方可洗澡啊。这是术后4周啊，记住了啊，术后4周。这个伤口出现红肿、热痛、渗液，体温高于38度，就要联系您的手术医生了。还有饮食上要没有什么特殊的限制啊，饮食上就是一般的情况下想吃什么吃什么，鸡鸭鱼肉这都没问题了。你出院之后，但是你要少喝咖啡，少饮酒，增加营养，防止便秘，注意控制体重。这体重对于老年人来说控制也瞎掰，太难控制了。你这也不像年轻人说减肥就减肥了。那我在这儿我主要说一下这个啊，这个。有的人就是说的那个，他体温高了，有的人比如说感冒发烧了，那他的体温也会高。那一般的感冒发烧呢，咱们属于病毒性感染。那如果说你
得胆囊炎了、阑尾炎了，有了这些炎症之后，你一定到医院的时候，引起你的高烧了，到医院的时候一定要跟你的大夫说，我做过这个关节置换，我为什么？因为这些炎性细胞会随着血液的运动，那个循环流入到你的那个假体之内，所以你一定要提醒医生啊。就说的那个，我做过那个置换手术，我现在得阑尾炎了，我得胆囊炎了，我能不能对这个炎症能不能对我的这个假体产生影响？一定要跟你们的就诊大夫一定要说一声啊。最好是做个化验。如果说那个没事儿，那就太好了。如果说真的说的那个炎性细胞要进入到你的假体里边去了，也是一个麻烦事儿。那这个手术，所以还得重新做。但是一般的感冒发烧这个不会的啊。这个我跟大家说一下。酒类是指的什么酒啊？白酒啊，红酒。喝点红酒应该没问题。这就是刚才我说的那个抗菌素啊，就是刚才说的那个啊，这一点要注意点。这个就是这个不跟大家说了，这个就是什么肌力的训练、活动度的训练。其实讲了这么多，就3样啊，让你们回家做的就是3样，一个就是直角抬腿，一个是抱大腿。还有一个就是那个压腿，这3样是最重要的。完了，你可以外加一个就是上下 U 腿的那个啊，可以外加一个那个。这个对。洗澡的时候，这个回去插着线洗澡，那个还用包上点那个什么？啊，不用了，4周之后，不刚才说了吗？4周之后。哦，就不用了啊。对对对，你只要那个结痂啦，脱落了，你那个外边针眼那个。结痂脱落了，完了周围不红不肿，你就可以洗澡了。但是，一般的我们都要求你4周之后啊。这个就是告诉你，上下楼的时候一定要记住好上坏下。什么叫好上？就是你没做手术的那条腿是好腿，做手术那条腿是坏腿。也就是说，你上楼梯的时候先用好腿上，下楼梯的时候先用坏腿下。一定记住了这个啊。但是每跨一步要紧握扶手，保持平衡，避免跌倒，防止骨质疏松啊。好上坏下，一定记住这个啊。这个就是复查的时间，大家都应该知道。我们的那个则会也会跟你们说。完了，还有一个预约的电话。就是在你们复查的时候，一定要先打电话，先问一下你们的那个手术医生什么时候出门诊。完了呢，你再挂他的号，因为他们人民那边的医生经常去上外边讲学呀、出国呀，经常有这些任务。所以就是要先打电话，先预约好了，先问好了啊，再去挂号。这是原来他们出门诊的时间，现在可能早就变了，所以这个就不用记了，就是记一下这个电话号码就行。这个就是在我们医院住院的时候，如果你需要办那个出院病历，那你就要拿着病人及代办人的身份证，要写一份这个病人要写一份委托书，需要那个邮寄的。那就找你的主管大夫填写一个申请单，这个就是要找你的主管大夫啊填写申请单，你才能邮寄。完了办这个假体证明的呢，就是好像是要交一张1寸的相片吧？交一张1寸的相片是10块钱是20块钱来着？我忘了。20。我忘了。这个就是给你的则户就行，到时候我们会交给人民那边给你办这个假体证明。这个主要就是为了坐飞机什么之类的方便啊。还有这个出院结账的这个，就是护士会通知你们，你们的则户会通知你们，拿着那个粉色押金条到1楼那个住院处办理就行。
那个医保的那些呢，都是3天以后才结账的，自费的就是当天可以结账。这个就是给大家做了一个总结，你们可以用相机把这个照下来啊。